的我都热了。哎，魏总，你也热了？啊，挺热的。哎呀，我也热了。小风一吹又凉快。我送你回家吧。不用，我家就在那边，我走回去消消神儿。那我。完胜了，还是多穿点吧。不用了，我有衣服。嗨，周总监，魏总，星姐，我来接你回家。啊，魏总，我走了，拜拜，周总监。星姐，你怎么脸这么红？你喝酒了？没有啊。走。哎，伤心呐，难过呀，自己心爱的女人居然被别的男人送回家。哎，我说魏大少，你对洪特助的关心未免也太过强烈了吧？我这是绅士风度，我对女人都这样。我怎么没见你对别的女人这样？喜欢就是喜欢，别不好意思承认。喝多了吧你？那你也喝多一个试试啊？我不爱喝酒。我看是酒量。闭嘴。同学这么多年了，我还不了解你。每次同学聚会的时候都说不能喝，其实呢是不敢喝吧。让开。哎，其实啊，你只要喝一回，好多想不明白的事儿就都能想明白了。其实红星星啊也不错，虽然性格爷们点了吧，但是配你蔚蓝我还是……哎，红星星不让你送男回家，我让你送啊！哎，蔚蓝。